老师、教练、各位师兄师姐，大家好。我也是那个安顺教练场的学员啊，所以可能那个蔡老师比较少看到。一个礼拜因为我有在上班哦，我有在轮班，所以我那个练功的时间哦不一定啊。有时候上班就没办法来练。但是我是每天都有练，不管是在公司或者在这里，我都每天都有在练的啊。所以是很认真的。我那个头发哦，为什么练这个呢？因为我以前对那个什么练什么太极拳啊，什么内丹功、外丹功啊，什么功我都没有兴趣。而且我太太在那个成大那个身心灵推广协会啊，她义工，他们有教一种叫做《黄帝内经五行气功》，回去教我也没有兴趣。但是有一天他跟我讲说啊，成大有一个那个讲座，叫做气功与禅坐，就是请那个蔡良安老师去演讲。结果我听了，这个功法跟其他的都不一样哦。尤其他有讲到说哦，你这个头发哦练了以后会变成那白头发变成黑头发，哇，这一句正中我的要害。所以第二天哦，我就到那个成大中原去练了，到现在已经快大概在几个月就2年了啦。而且我练了真的有实现哦，我练了大概4个月哦，那个我太太说，你后面的头发有比较黑了哦。那在练6个月以后，我自己照镜子，真的有，我本来那个98年底哦，这里都是白头发没有黑的，结果有1根2根，后来慢慢多出来了，我越练越有信心了，而且老师有讲说哦，我这一套功法可以让你那个外表看起来年轻10岁。那体内年龄可以年轻20岁，真的哦！我去那个98年底练哦，到99年的那个2月，我跟有那个林教练哦，有测那个体内年龄哦，我是52岁了。哇！但是经过几次的那个测验哦，都有进步哦。到今年的那个5月哦，林教练抓紧的话，变成42岁。结果真的是20岁。老师说，因为我现在是60几岁嘛哈，现在42岁，真的可以年轻20岁哦。所以我想你们应该有信心，认真练，一定可以达到我们的目标。谢谢各位。开始哈，因为时间的关系了，我不能讲太多了。我刚才忘记自我介绍了，我姓陈，叫陈朝茂。那我小的老师叫做曹伯让曹茂嘛所以我的绰号叫曹伯让，你们都不晓得，今天我把它讲出来，你们要帮我保守秘密，谢谢。